大家好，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道题。因式分解 9x 平方减 6x 减 y 平方加 4y 减3。我们看一下这道题该怎么去进行因式分解呢？你看这道题是两个未知数，最高次数都是2。之前我们是不是讲过类似的题？像这种两个未知数的，我们一般可以用双十字相乘法进行因式分解。比方说，我们可以先找到2项或者3项，对它进行因式分解。我们看一下啊，你像这个 9x 平方，还有我们这儿减 6x， 还有我们这个减3，它实际上可以用十字相乘法进行因式分解。你看这个 9x 平方是不是可以写成 3x 乘 3x？ 这里要得到负 6x 的话，这个负3在下面，正1在上面，交叉相乘再相加，是不是正好得到负 6x？ 然后再把这个看成一个整体，和我们剩下的部分去进行因式分解，是不是就可以了呀？用这个方法去做这种两个未知数的因式分解是非常简单的。那么今天这道题我们不用这种方法，我们用配方法来进行因式分解。为什么呢？你看我们这个地方 9x 平方它是一个完全平方数，出现这种完全平方数的话，我们用配方法来对它进行因式分解也很简单。好，接下来我们一起看一下这个 9x 平方，我们写成 3x 括号的平方减去 6x。然后你看这两项，我们怎样去跟它配上一个数字，让它配成一个完全平方呢？是不是加上一个1就可以了？加上一个1，它就是一个完全平方。好，这儿我们提个符号出来，这个 y 平方，然后加 4y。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两项怎么去跟它配成一个完全平方，是不是还要加上一个2的平方，就是加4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常数有没有变化，这里是负3，这是正1减4，它正好等于负3，所以说我们这个常数没有变化。好，接下来的话，这儿是一个完全平方，这儿也是一个完全平方，我们把它写下来。这儿是 3x 减1的完全平方，这儿是 y 加2的完全平方。我们这个地方是减啊，我们把它改过来，所以说我们这个地方就是减2的完全平方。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套平方差公式，就是我们这个公式 a 平方减 b 平方，它等于 a 加 b 乘 a 减 b。 好，我们直接套公式就行了，它是 3x 减1加 y 减2乘 3x 减1减 y， 这儿要变符号了啊，加2。最后一步我们把括号整理一下，这里就是 3x 加 y 减3，这里就是 3x 减 y 加1。现在的话是不是就已经分解成功了？你看这种题是不是用配方法也很简单？当然的话，我们首选双十字相乘法。好，如果说你还有其他不同的方法，那么请在评论区和大家分享一下。感谢大家。